啊，这个倒车喇叭已经客户定做的倒车喇叭啊，音效是客户提供的。那现在接上这个声音档是客户提供的，像现在这个是直接接汽车的倒车灯，就是12伏的电源。那我现在直接就接这个变压器出来的12伏的电，然后接上去就会开始播放声音，蛮大声的。那我现在接上去之后，可能你就听不到声音，我就是直接等一下要拿分贝器测量那个声音。它这个电只要一接上去，它就会一直重复播放啊，直到断电啊。我刚刚这个插头拔起来，它就停掉。那声音的音量大概有接近130分贝，跟一般外面的垃圾车的声音差不多一样声音的，大概就这样。